咱们睡觉去了。哎呦，我困了。玩啊！你说你这么不动会儿，不动会儿，孩子怎么玩啊？哎呦呦呦！哎呦！快，你看你肚子大呀！我一会儿妈妈这裤衩叉了给踩的。这都硬了。哎呦！一会儿别踩我，有劲着的。睡觉吧，这个。睡觉吧啊！我们都上一天班了，谁能跟你熬得起？你白天赶上你就一天天睡觉。嘿嘿，你看他愿意在你那儿跑，他不愿意在我这儿跑。哎呦，气死我了！愿意在你那儿扑来扑去的。你那儿得踩，知道吧？我这窄，不得施展。这窄是合适。窄，你看他想在我这儿趴一会儿他就走了。妈妈这大肚子不舒服，窄。今天就跟你玩，你怎么着啊？你看看，玩累了就躺你腿窝上睡觉。真可爱。拿走吧，叼走吧。下边玩去吧啊！谁受不了你了？又拉了，家真吃的多拉的多。哎呦，又拉了！你大呆儿子拉10粑粑了，啊还不埋？噗啊！臭死了！他老二，你快去给你大呆哥哥埋10粑粑去吧！你看这坏蛋跑了，坏蛋！臭！你不给他埋去，这咱一宿受得了吗？这活干完了再回来。翻一个玩吧啊！这面还能再抓着，是不是？翻一个，抓这边吧，抓坏了彻底扔出去。又买抓板了，我的妈呀！你瞧这抓板真废，我们家多少抓板吧？光这盆就俩，那屋还有一个键麻的，还有立墙上的啊！你说说，嗨，这跟他哥睡觉来了，感冒了，他哥嗓子还疼呢。亏了不发烧，要发烧明儿你连出关你都够呛。哎，看你热，扣上了，睡吧，跟你哥睡会儿觉。关门。大呆哥跟哥哥睡觉去了啊！哎，你在这挠吧。一会儿他也困，他也睡觉。哎呀，你怎么今天没上这儿晒太阳的？你看这阳光多好啊！阳光多好啊！
下去吧啊！你瞅瞅啊，你瞅瞅，你可别在这上钢桩啊！我这准备要搁到闲鱼上卖的啊！你给我弄挠坏了，我揍你！去，快去，快去下！还咬我，坏蛋！哎呀，咬坏了就不打你！去！你多坏呀！你怎么晒太阳去？今儿个天这么好，去赶紧走晒太阳。哎呀呀呀呀！咬！打！你难道不怕你？你起来啊！我这拍几张照片。就剩你了吧？大呆哥哥跟他哥哥睡觉去了。大呆哥跟哥哥睡觉去了，不跟你玩了吧？说你老咬人家，欺负人家。哥哥搂着上被窝睡去了，人家。找不着大呆哥哥了，我大呆哥哥呢？大呆哥哥不跟你玩了。小孩也挺没劲的啊，看看大尾巴。我喝点水，这煮着呢。我煮点那什么，五指毛桃在橱窗里呢啊。五指毛桃让你爸都搁哪儿去了？这儿呢，五指毛桃啊，都在橱窗里呢啊，还有泡的呢啊。咱橱窗里有好多种泡的茶啊，你可以选点啊，喝一喝。这五指毛桃是祛湿的啊，祛湿补气的，有枣片儿。有那个枸杞，有薏仁，你看了吗？还有茯苓啊，这里挺全的啊，这除湿的，对人身体很好。五指毛桃啊，用那个多功能那个养生壶煮呢，我这个壶特别的好，这壶现在做特价呢啊，就光一个壶是99块钱，煮茶的带一个煮茶的胆是119，然后要带那个包东西那炖桌是139啊，它能包东西，知道吗？看能烧水、茶饮，带预约和保温功能，包甜品、包粥、包药膳、包汤都行啊，特别的好。你要是晚上想下班回来就喝点热乎乎的养生粥啊，或者养生汤，你就给它预约上，把那个材料搁里头。就不用管了。我有时候晚上头睡觉之前，我就削一个苹果，然后呢，或者是梨都行，搁上一点小米儿，然后呢，放点大枣，放点枸杞，放点百合呀，反正你们家有些养生的东西你就放在里头，然后它就给你煮了。你给它预约上，然后煮完了之后，它自动就跳到保温了。然后早上起来我就热乎乎的喝它一大盅，哎呀舒服。我胃不好，然后吧。嘿，还有点亏气亏血啊！这个七彩叮当的啊，多功能养生壶太好用了啊！你看，你要是没有这个胆啊，啥都没有，你当一个煮粥的一个，就一小电煮锅似的，真是煮饺子、涮火锅、煮馄饨都没问题啊！挂上胆之后，你可以当个养生壶用啊！挂上那炖桌就当一个煲汤的一个宝电宝啊！干啥呀？这里头有点零食，你看吧，天天让这里头掏来，啊，这里头是，你看都是我爱吃的，你看看，啊，山药、香酥小花卷儿，啊，纯碱啊，低脂，没有油啊，它就刷了一点棕榈油，你看这配料表真干净，小麦粉、新鲜淮山药、香葱粉、棕榈油、食用盐、食用碱、酵母，啥也没有，对胃特别好，这是养胃的东西啊，又香又酥，看了吗？牛浪汉的麻辣牛肉干，还有重庆的怪味胡豆，这都是我爱吃的。咱橱窗里还有那灯影呢，牛肉丝儿呢，这都重庆特产。我们去重庆的时候，哎，发现这个挺好，所以我就买了买了之后上了橱窗了，真挺好吃的。这牛肉干是我强烈推荐大家的啊。
这牛肉干简直了，特别的好吃。这牛肉干买去吧，真的，这牛肉干特别好吃。还有那小牛肉丝儿呢，你要是牙口不好，就买那牛肉丝儿。还有陈昌银的麻花，是不是在那儿放着呢吗？啊，我这是6口味的啊，小麻花，他那儿那个陈昌银的麻花特别有名，不油腻，他那麻花不油腻。哎，人家那工艺做的真不错啊，不油腻，看了吗？还有一点没有多少了，然后咱橱窗里的还有那3只松鼠的，瓜子儿、坚果仁、坚果酥，还有那个夏威夷的这个，夏威夷果啊，3只松鼠的夏威夷果，这咱在这儿放着呢啊，是19.9块10袋，我们都吃了好几包子了啊。这是又买了一包，这儿还有点散的呢，应该看我们家这堆的，哎呀，全都是零食，我的零食，猫大的零食，好推荐给大家啊。我这煮点这个乌脂毛糖，我要喝一口水，我渴着呢。这不早上刚起来吗？喝一口啊！这养生壶啊，推荐给大家，一定要买。你看养生壶设计的很漂亮，哎，旋转木马是吧？又像公主的城堡，它是非常的漂亮。这壶，哎，我一看见我就喜欢了。大小个儿也合适，太小了没用，太大了也没用。那楼大的，你喝不完，那老没完没了老煮着，是不是？大小个合适啊，所以安利给大家啊，也不贵，99到139，一定要买139的，挂一顿桌的。他原卖159来着，现在拿出来做特价呢，便宜了20块钱。好嘞，安利给大家啊。